陈嘉欣，你要开心一点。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。嘉欣，你来了。昨晚听西毅说你要在年会上跳舞啊，是不是特别紧张？我第一次登台跳舞的时候也特别紧张，所以我应该可以给你一点建议。来一点，我知道孕妇不能喝酒，所以啊，我换成了葡萄汁。来，庆祝一下。庆祝？庆祝年会之后你和西毅的感情就步入正轨了呀。我呢，从此以后也多了你们两个好朋友啊。谢谢你。哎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葡萄汁弄到衣服上很麻烦的，没关系，你去清理一下，我自己去洗一下就好。你好，请问是陈嘉欣小姐吗？我就是啊。神道联合律师事务所给您的文件。谢谢。还真准时。西毅，这人和庆余他们快到了，你到哪儿了？在路上，马上到了。嘉欣，不管你怎么在意我和安娜的过去，只要过了今天，以后你就可以彻彻底底的放心了。